在这个上游服务区的司机之家这里住了2个晚上，好好的休息了一下。我感觉我恢复的差不多了，身体的话明显要比前段时间要好很多很多。然后这2天呢，我们把我们的充电宝全部给补上电，再把包浆的自己反复的洗刷了好几遍。今天呢是2025年3月13号，我们打算离开这个上游服务区的司机之家了，然后前往巴仑台镇。这里呢距离巴仑台镇有个65公里，其中有个13公里上坡，我不知道今天能不能骑到那个巴仑台镇那里。现在我们先去镇子上去吃个午饭，中午的12点钟吃完午饭我们就出发了。哎呀，在这里待久也不好啊，整栋楼就我自己一个人。我没有来这里的时候，这电闸都是拉下的，然后我来这里了，那叔叔阿姨就帮我把那电闸给拉上去，然后让我在里面住，我感觉怪不好意思的，所以还是离开吧。本来想着再多待个1天2天这样子，让身体就恢复的再好一点再离开。走了，阿姨。对，出发了。小朋友。哎呀，你说你走了的。好，再见。丢个垃圾。我在考虑要不要把菜给买上。还是说，今天不管怎么样都要骑到65公里外的巴仑台镇。一份小菜，一份酸菜牛肉面。看这牛肉面的香菜，绝了，肯定很香。1、2、3。绝了！哎呦呦！现在我这里的海拔是1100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去到巴仑台镇，巴仑台镇的海拔好像是3300，越往前走那个温度就会越冷。我现在就已经能感受到。这里的温度要比前几天待的地方那温度要低上很多。看看前面这些山顶，还有很多这些积雪。听说那边零下20多度。我下面的这条河还有很多这些积冰，还没有完全的化下来。这个河水的颜色非常好看，蓝色的。这更好看。在这桥上面，下面的这个河水，那个凉意嗖嗖的往上涌。喂，我不能在这久待，待会又开始复发了，我这病刚好。现在的我动力满满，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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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呜呼！冲啊冲啊冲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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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久违的感觉回来了，再也不是病殃殃的我。要不给自己立个饭吧，今天必须骑到巴仑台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还行，出着大太阳，舒服，骑着车舒服，身体恢复了，舒服。
感觉有点冷啊。好多马在吃草，这个草都是枯的，干枯了，发黄的。哇，有一条白色的马，好酷啊！这些山、这些路看起来好熟悉啊，让我有一种回到了西藏日喀则的错觉。哎呦，我现在正式进入这个山区这边，刚爬了一会坡，前面的话还有更多的坡要爬，距离巴伦台镇还有40公里。咋啦？啊？那不是一个人，能有几个人？从广东。路过碰到。哎呦，我路过碰到你。好嘞，谢谢哥。哎呦，您这回去哪啊？你们？我是转着玩。转着玩。出来晒太阳的。哦。骑了多长时间了？他骑了好几年了。3年，快3年了。以前刷到过视频。哎呦，我早都关注你了。嘿嘿嘿。你从那个哪？你从那个阿克斯往那边走的时候，我就哦。我还比较佩服。去过哪？哦，广东、广西、贵州、云南、西藏、青海、甘肃，然后再到现在新疆。我媳妇天天说我爸跟他直播。真的，我现在。居然遇到骑友了！我观察一下你的车。哎，小拖车。有狗吗？有啊。哦，怪不得。在那边，哎呦！你这是从哪儿过来啊？我从这下面，快乐那边。哦。风好大。你看是那边。对。往1里啊。对，哇，这个风太大，哎呦，我帽子都丢了，我靠！看我这头发这样子吹的。你玩抖音都是？对。车公子。车公子。对。风好大，我也不是圈里面的，我都是自己玩的。快3年了。哪里的？广东的。怎么就突然堵上了？全是大货车。别堵车啊！我还有40公里才到巴伦台，然后现在已经是下午的4点钟。风特别大，终于动起来了。哎，怎么又停下？原来是这里在弄这个限高栏。刚才堵车的那一段路已经通了，现在大货车特别多，嗷嗷往前冲，
我们先在这里停下来，让他们先过吧。因为在这山区峡谷道路，这个路特别窄，会车的话有点困难。我怕他们待会逼不及的话，把我给来上那么一个反复碾压，那就麻烦了。操，吓死人了！在这个山谷这里骑行，风非常大，有在阿里高海拔地方骑行的那种感觉了，一直在被风虐。而且这个风还是冰凉的，因为边上就有一条冰河，那河水还是那些冰刚融化的。在这山谷里面的风，它都是一阵一阵的，没有一直在吹。如果一直在吹的话，那就麻烦了，我得一直推车。风很大的时候，你完全骑不动，你连让你这个人保持平稳不动都不可能，吹得你人和车都是一晃一晃的，可想而知这个风有多大。喝一下刚才那个大哥给的红牛，感谢。这景色是真漂亮啊！我以为我已经对西藏那边的景色祛魅了，结果我看到这样的景色，我第一印象想起来的就是西藏。To the place where I belong. When you go to turn out the light, no one's there to hold you in the night. I'll keep running to the place where I belong. When you think you're on your own, I'm still coming home. 前面这些是什么植物来的？玫红色，太漂亮了！我骑着骑着一看，哎，这么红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呢？我还以为是太阳照射下来的颜色，原来这个树就长这个颜色。非常美。When you think you're on your own, I'm still coming home. 虽然说现在天气暖和了，然后这个河水也开始流动起来，但是这个冰还有个1米多厚。Wherever we go,
go, wherever we go, wherever we go. 晚上的8点钟，终于来到了巴仑台。前面这个天是粉色的，特别美。我觉得很漂亮，很少能见到粉色的。又碰到了，他刚从上面那个垭口那里下来，往回走的，因为前面下那个暴风雪，大雪封山，堵了30多公里长的大货车，然后他溜了下来，困了好几天。这边现在非常非常冷，因为山上在下那个暴风雪。公子白了好多哦。回家。现在先吃个饭。我骑到了晚上的8点钟，我才到这个巴仑台这里。好久没有骑过这么远了，有点累，特别是大病初愈，然后就骑个60多公里。路挺好骑的，就大货车特别多。而且那风特别大，如果是大货车多的话，那还好。它又是刮着大逆风，你骑的稍微不注意，那个风就会把你给吹到大货车那边，所以说很危险，骑得心惊胆跳的。辣子肉盖饭，辣子鸡盖饭。我这个好咸呐、啊！这老板简直就是一个阎罗王。好咸的哦，好一点。再苦再累也不要亏待自己的胃。今天吃辣子肉盖饭。这拌了一下饭就不行了，挺好吃的。饿了好久了，骑的时候就开始饿了，然后路上一直都没时间去吃，我怕骑到这个巴仑台，待会9点钟天都黑完了。